的时候呢，所以这个东西如果我们基本上我们不会去拔它，秋冬的时候它会落叶，你再捡，对对呀、啊，你在地上捡那个叶子就夹在书本里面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女生或是这个男生很喜欢哈，你就把它放在一张小纸条上面，写上你很感性的话，送给最爱的人。那最爱的人不见得是一定是爱人哈。妈妈也是最爱啊，爸爸也是最爱。因为我有看到一个小女生就在很近的听我讲话，妹妹你下次会来捡吗？来，我们往上了。也叫公生树。昨天我们在建国花市有看到，你为什么不买呢？回家种呢？对啊，我也想种鸡蛋花。这里有点像好汉坡哈，所以要慢慢走。应该快到最顶端了。我们上面就不会有这么陡的地方哈。天哪，这怎么弄出来的？叶友老师，你是石碇人还是新店人啊？我石碇人。石碇人啊？他两个山头都通了、啊，达人。从能吃讲到没不能吃，他都很厉害。石碇人是新店。有这么厉害的阿嬷，我才不相信呢。